本视频时长约50分钟，带你认识阿拉斯加冰河湾的研究与探索。冰河湾位于美国阿拉斯加州东南部，地处北美板块与太平洋板块的碰撞边界，是北半球极地冰川系统中最具代表性的区域之一，也是研究冰川演化、板块运动、生态演替及全球气候变化的天然实验室。研究表明，阿拉斯加冰河湾的形成与板块碰撞引发的地形隆起、长期气候波动及冰川动力作用密切相关，其冰川退缩速率、生态演替过程及海洋环境变化均对全球气候变暖呈现出显著的敏感性。作为典型的潮汐冰川生态系统，其陆地与海洋生态系统的耦合作用独特，生物群落结构随冰川退缩呈现出清晰的演替序列。当前，冰河湾冰川的加速退缩的同时，部分受高降雪补给的冰川保持稳定。这种差异化特征为研究冰川物质平衡与气候反馈提供了重要样本。极地冰川是地球气候系统的重要组成部分，其发育与演化直接反映全球气候的长期变化趋势。同时，冰川的进退的过程也深刻塑造着区域地形地貌、生态系统与水文循环。阿拉斯加冰河湾作为北美大陆最著名的冰川集中分布区之一，隶属于阿拉斯加冰河湾国家公园与保护区，覆盖面积达 328.3 万英亩，拥有约700英里的海岸线，囊括了潮汐冰川、高山冰川、冰原、峡湾、温带雨林等多种地貌与生态类型。其独特的地理区位与自然条件，使其成为全球冰川研究、生态研究与气候变化研究的核心区域之一。自18世纪末乔治·温哥华船长首次对该区域进行勘察，到19世纪约翰·摩尔对其冰川特征的系统记录，再到现代借助 GPS、卫星遥感、重力测量等先进技术开展的精细化监测，人类对阿拉斯加冰河湾的认知不断深化。作为天文地理研究领域的重要研究对象，阿拉斯加冰河湾的地质构造背景复杂，板块运动与冰川作用的叠加效应显著，其冰川演化历史跨越数百万年，涵盖了多次冰期与间冰期的交替。同时，其生态系统呈现出鲜明的冰川依赖性，从冰川退缩后裸岩上的先锋植物，到成熟的温带雨林，从海洋中的浮游生物到大型海洋哺乳动物，构成了完整且脆弱的生态链条。当前，全球气候变暖引发的冰川加速退缩、海洋酸化、生态系统失衡等问题，在阿拉斯加冰河湾表现得尤为突出。其冰川退缩速率、海洋环境变化及生态群落响应，为研究全球气候变化的区域反馈提供了不可替代的样本。本文旨在从专业视角，全面、系统地介绍阿拉斯加冰河湾的地质演化、冰川特征、生态系统及气候响应，结合最新的科研数据与研究成果，展现其科学价值与研究意义，为相关领域的深入研究提供参考。同时避免任何通俗化的出游攻略类内容，确保内容的专业性与针对性。阿拉斯加冰河湾区域其核心区域隶属于冰河湾国家公园与保护区，该保护区成立于1980年，是美国面积最大的国家公园之一，同时也是联合国教科文组织认定的世界自然遗产、国际生物圈保护区。其保护范围不仅包括冰河湾本身，还涵盖了周边的高山、森林、海岸及海洋区域，是一个集陆地、海洋、冰川于一体的综合性自然保护区。冰河湾的地形呈现出鲜明的垂直分异特征，西部为高耸的费尔维瑟山脉，该山脉是北美最高的海岸山脉之一，拥有多座海拔超过1万英尺的山峰，其中最高峰费尔维瑟山海拔达15300英尺，山脉走势呈西北、东南向，贯穿冰河湾西部边缘。中部为狭长的峡湾地带，由冰川侵蚀形成的 U 型谷地被海水淹没而成，峡湾深度可达数百米，最深处超过1000米，湾内岛屿林立，多为冰川堆积或火山喷发形成。东部为广袤的冰原与冰川分布区，是冰河湾冰川的主要发源地，其中朱诺冰原与圣埃利亚斯冰原的部分冰川延伸至海湾内，形成了壮观的潮汐冰川。该区域的气候属于温带海洋性气候，受阿拉斯加湾暖流
与极地气团的共同影响，呈现出温和湿润、四季分明的特征。冬季气温较低但不极端，平均气温在-5摄氏度至2摄氏度之间。夏季凉爽，平均气温在10摄氏度至18摄氏度之间。年降水量丰富，可达2000至3000毫米，且大部分降水以降雪形式落在高山区域，为冰川的形成与补给提供了充足的物质来源。值得注意的是，该区域的气候存在明显的空间差异，西部山脉受地形阻挡，降水更为丰富，而东部冰原区域气温更低，降雪量更大。这种气候差异直接影响了冰川的发育与分布特征。此外，阿拉斯加冰河湾地处板块活跃地带，位于北美板块与太平洋板块的碰撞边界。费尔维瑟夏洛特皇后断层系统贯穿整个区域，板块运动频繁，地震活动较为活跃。这种地质活动不仅塑造了区域的地形地貌，也对冰川的稳定性产生了重要影响。从区域水文特征来看，冰河湾的水文系统主要由冰川融水、地表径流、地下水及海水组成。冰川融水是区域的主要来源，通过多条河流注入海湾，形成了独特的淡水与海水混合的峡湾水文环境。这种水文环境为多种水生生物提供了适宜的栖息地，同时也影响着海湾的水质与生态系统结构。阿拉斯加冰河湾的地质演化历程。阿拉斯加冰河湾的地质演化是板块运动、火山活动、冰川作用及气候波动等多种地质过程长期叠加的结果。其演化历史可追溯至数千万年前的古近纪，大致可分为3个主要阶段：板块碰撞与地形隆起阶段、冰川发育与侵蚀阶段、现代地貌成型阶段。其中，板块碰撞是该区域地质演化的核心驱动力，奠定了区域的地形基础。根据美国地质调查局的研究数据，自5000多万年前以来，太平洋板块与雅库塔特威板块一直沿着费尔维瑟夏洛特皇后断层系统向西北方向移动，并以每年约50毫米的速度斜向俯冲到北美板块下方。这一速度与人类指甲的生长速度相当。在板块碰撞过程中，太平洋板块的部分物质被刮擦下来，与岛弧、海床碎片、大陆边缘碎片等一起，在北美板块的前缘堆积、拼接，形成了所谓的地体。阿拉斯加冰河湾区域主要由4个这样的地体组成，这些地体以西北、东南向的格局分布，构成了区域复杂的地质基底。从地质图上可以清晰地观察到这种地体拼接的痕迹。板块碰撞产生的挤压力不断推动地壳隆起，形成了费尔维瑟山脉等高大的海岸山脉，同时也导致区域地壳发生断裂、褶皱，为后续冰川的侵蚀与发育提供了地形条件。在板块碰撞的同时，区域内还存在频繁的火山活动，熔融的岩浆通过地壳的裂缝喷出地表，冷却后形成了花岗岩、玄武岩等岩石，进一步丰富了区域的岩石类型。这些岩石经过长期的风化、侵蚀作用，成为冰川磨石的主要物质来源。在板块碰撞导致地形隆起的基础上，气候波动引发的冰川作用成为塑造阿拉斯加冰河湾现代地貌的关键力量。根据冰川演化的地质记录，阿拉斯加冰河湾区域的冰川活动始于约700万年前。在这一漫长的时期内，全球气候经历了多次冰期与间冰期的交替，冰川也随之发生多次进退。其中最具影响力的是更新世冰期与全新世小冰期。更新世冰期始于约260万年前，结束于约1.17万年前。在这一时期，全球气温大幅下降，阿拉斯加冰河湾区域被大规模的大陆冰盖覆盖，冰盖厚度可达数千米。当时的冰盖范围极为广阔，从冰河湾一直延伸至美国中西部地区，人们甚至可以从冰河湾步行至科德角而无需离开冰面。在冰盖的重压与运动作用下，区域内的山地被磨蚀、移平，谷地被冰川侵蚀形成 U 型谷，大量的岩石被冰川携带、搬运，最终在冰川退缩后堆积形成冰器物、飘砾等冰川堆积地貌。约 1.17万年前，更新世冰期结束，全球气候逐渐变暖，大陆冰盖开始大规模退缩。阿拉斯加冰河湾区域的冰盖
也随之消退，冰川逐渐向高山区域退缩，留下了一系列冰川侵蚀与堆积地貌，如峡湾、冰石湖、冰气丘陵等。全新世以来，全球气候总体保持温暖，但仍存在短期的气候波动，其中小冰期是最显著的一次气候变冷事件，其时间跨度大致从16世纪至19世纪中叶，在1750年左右达到最冷时期，也是小冰期冰川的最大推进期。在小冰期期间，阿拉斯加冰河湾区域的气温显著下降，高山降雪量增加，冰川得到充足补给，开始再次推进。当时的冰川规模达到了全新世以来的最大值，冰川前端延伸至冰冷海峡，几乎到达勒梅叙里耶岛，将当时居住在该区域的胡纳林特人部落淹没，迫使他们迁移。根据林特人的文化记忆与地质遗迹记录，在1680年左右，小冰期冰川推进之前，阿拉斯加冰河湾区域还没有形成完整的海湾，而是一个宽阔的山谷，山谷中有冰川向下流动，两条命名河流流经如今的拉什角与巴特利特湾附近。胡纳林特人的村庄就分布在河流两岸，他们的地名中也清晰地记录了冰川进退引发的地貌变化。1750年之后，小冰期结束，全球气候再次变暖，冰川开始进入快速退缩阶段。这种退缩速度在全球冰川中极为罕见，成为阿拉斯加冰河湾最显著的地质特征之一。自1750年以来，曾经填满整个海湾的巨大冰川已经退缩了65英里，退至海湾入口的源头处。冰川的退缩使得原本被冰川覆盖的区域逐渐暴露，形成了如今的峡湾、岛屿及陆地景观，同时也为生态系统的演替提供了条件。现代地貌成型阶段始于19世纪中叶，随着冰川的持续退缩，阿拉斯加冰河湾的地形地貌逐渐稳定下来，形成了当前高山、冰川、峡湾、森林的复合型地貌格局。在这一阶段，板块运动仍在持续，地壳的隆起与沉降不断调整着区域的地形，同时冰川的磨蚀、融水的侵蚀与堆积作用也在不断塑造着地表形态。此外，冰川退缩引发的地壳均衡回弹现象也成为该区域现代地质演化的重要特征。由于冰川重压的移除，地壳开始向上回弹。根据 GPS 大地测量、燕巢一观测及上升海岸线研究的数据，自小冰期冰川开始退缩以来，阿拉斯加冰河湾区域的地壳已经上升了约 5.5 米，当前的回弹速率达到每年30毫米，在海湾核心区域甚至更高。这种回弹现象还将持续数百年。地壳回弹不仅改变了区域的海岸线位置，导致海平面相对下降，还引发了重力场的变化。研究人员通过重力仪监测发现，地壳回弹过程中，地幔物质会流动填补地壳空隙，部分抵消了地壳上升带来的重力减小效应。同时，板块运动与地壳回弹的叠加，也导致区域内地震活动频繁，进一步影响着区域的地质稳定性。如今，阿拉斯加冰河湾的地质演化仍在持续，冰川的退缩、地壳的回弹、板块的运动等过程相互作用，不断塑造着该区域的地质地貌，也为地质研究提供了动态的研究样本。阿拉斯加冰河湾的冰川发育特征。阿拉斯加冰河湾是全球冰川类型最丰富的区域之一，拥有高山冰川、山谷冰川、冰原、潮汐冰川等多种冰川类型，其中潮汐冰川是该区域最具代表性的冰川类型，也是全球研究潮汐冰川动力学的核心区域。根据美国国家公园管理局的监测数据，阿拉斯加冰河湾区域共有超过100条冰川，其中约20条为潮汐冰川。这些冰川从高山冰原延伸至海湾中，其前端直接深入海水，受到海水的侵蚀与潮汐的影响，呈现出独特的发育特征与动态变化。从冰川的物质来源来看，阿拉斯加冰河湾的冰川主要依靠高山降雪补给，费尔维瑟山脉等高大山脉拦截了来自阿拉斯加湾的湿润气流，气流上升冷却后形成大量降雪，年降雪量可达数米。这些降雪在高山区域堆积，经过长期的压实、结晶，逐渐形成冰川冰。冰川冰的形成过程具有明显的阶段性，最初的降雪为蓬松的雪花，随着积雪厚度的增加，
上层积雪的重量对下层产生压力，雪花逐渐被压实，形成颗粒状的砾雪，砾雪进一步压实、结晶，最终形成致密的冰川冰。这种冰川冰与普通的家用冰块不同，其冰晶在压力作用下缓慢生长，单个冰晶的大小可达足球般大小。雪花之间的空气被冻结在冰川冰中，形成气泡，这些气泡中保存着古代的大气成分，为研究古气候提供了重要的样本。阿拉斯加冰河湾的冰川运动具有明显的差异性，受地形、气候、冰川厚度等因素的影响，不同类型的冰川运动速度差异较大。高山冰川与冰原的运动速度较慢，每年仅数米至数十米，而山谷冰川与潮汐冰川的运动速度较快，部分潮汐冰川的运动速度可达每年数百米。冰川的运动主要依靠重力作用，同时冰下融水的润滑作用也会加速冰川的运动。冰川底部与床沿之间的摩擦力产生的融水，能够有效降低冰川与床沿的摩擦系数，使冰川能够像塑性体一样缓慢流动。这种流动特性使得冰川能够不断向低处延伸，最终形成冰舌。对于潮汐冰川而言，其运动过程还受到海水的影响，海水的侵蚀作用会不断削弱冰川前端的稳定性，导致冰川前端发生崩解，形成冰山。这一过程被称为冰崩，是潮汐冰川最显著的特征之一。阿拉斯加冰河湾的潮汐冰川冰崩现象十分频繁，尤其是在夏季，冰川融水增加，海水温度升高，冰崩的频率与规模都会显著增大。崩解的冰块高度可达200英尺，坠入海中时会产生巨大的浪花，甚至引发小型海啸。这种冰崩现象不仅塑造了冰川的形态，也为海洋生态系统提供了重要的物质输入。从冰川的动态变化来看，阿拉斯加冰河湾的冰川整体呈现出退缩趋势，这与全球气候变暖的大背景密切相关。根据美国国家公园管理局的长期监测数据，自20世纪50年代以来，阿拉斯加冰河湾的冰川冰量减少了 11%， 而阿拉斯加全州 95% 的冰川都处于变薄、停滞或退缩状态，且退缩速率呈不断加快的趋势。冰川退缩的主要原因是全球气温升高导致的冰川融水增加，同时降雪补给量的变化也对冰川的物质平衡产生了影响。然而，由于费尔维瑟山脉的高降雪量，阿拉斯加冰河湾仍有少数冰川保持稳定，这在当前全球冰川普遍退缩的背景下尤为罕见。这些稳定的冰川主要分布在降雪量充足的高山区域，其物质补给量与融水量基本保持平衡，为研究冰川物质平衡与气候的关系提供了重要的对比样本。冰川的退缩不仅改变了冰川的形态与规模，也对区域的地形、水文、生态等产生了深远影响。冰川退缩后暴露的裸岩区域逐渐开始了生态演替过程，而冰川融水的增加也改变了区域的水文循环，影响了河流的流量与水质，进而影响了陆地与海洋生态系统。阿拉斯加冰河湾的冰川具有独特的物理特性，其冰川冰的厚度、密度、冰晶结构等均与其他区域的冰川存在差异。根据冰川钻探数据，该区域的冰川厚度差异较大，高山冰原的冰川厚度可达数百米，而山谷冰川与潮汐冰川的厚度通常在数十米至数百米之间，最厚处超过1000米。冰川冰的密度随着深度的增加而增大，表层冰川冰的密度约为 0.8 克每立方厘米，而深层冰川冰的密度可达 0.9 克每立方厘米以上，接近纯冰的密度。冰川冰的冰晶结构也具有明显的垂直分异，表层冰晶较小，排列杂乱，而深层冰晶较大，排列较为规则。这种结构差异主要是由于压力与温度的垂直变化导致的。此外，阿拉斯加冰河湾的冰川中还含有大量的岩石碎屑，这些岩石碎屑被冰川携带、搬运，在冰川运动过程中不断磨蚀床沿，形成了光滑的冰石面与擦痕。这些痕迹为研究冰川的运动方向与速度提供了重要的地质证据。同时，冰川中的岩石碎屑在冰川退缩后会堆积形成冰器物，包括中气、侧气、底气等。这些冰器物不仅记录了冰川的进退历史，也为土壤的形成提供了物质基础。
阿拉斯加冰河湾的生态系统结构与功能。阿拉斯加冰河湾的生态系统是一个由陆地生态系统、海洋生态系统与淡水生态系统组成的复合型生态系统，各生态系统之间相互联系、相互作用，形成了完整的生态链条。其生态系统结构与功能具有鲜明的冰川依赖性与独特性。由于冰川的长期作用与气候条件的特殊性，该区域的生态系统呈现出明显的掩替特征。生物群落结构随冰川退缩的时间序列呈现出清晰的梯度变化，同时也为多种珍稀濒危物种提供了栖息地，具有极高的生态保护价值与研究价值。阿拉斯加冰河湾的陆地生态系统主要包括冰原带生态系统、温带雨林生态系统、高山草甸生态系统与滩爪生态系统，其中温带雨林生态系统与冰原带生态系统是最具代表性的类型。冰原带生态系统主要分布在冰川前端退缩后暴露的裸岩区域，是生态掩替的初始阶段。该区域的环境条件极为恶劣，土壤贫瘠，温度较低，风力较大，只有少数耐旱的先锋植物能够在此生存，主要包括苔藓、第一火、仙女木等。根据阿拉斯加鱼类与狩猎部的研究，冰川退缩后，裸岩区域的生态掩替呈现出明显的时间序列。冰川退缩0年，区域为裸露的岩石与含泥沙的径流，无任何植物生长。退缩10年左右，岩石表面开始出现零散的苔藓、火与仙女木，形成先锋植物群落。退缩30年左右，漆木、柳树、绵白杨等灌木开始生长，草本植物逐渐增多。退缩50年左右，漆木与绵白杨长得高大，云杉幼苗开始萌发。退缩200年左右，区域形成茂密的云杉林，林下光照不足，灌木稀少，地表主要被苔藓覆盖，部分区域还会出现铁杉幼苗，逐渐向成熟的温带雨林过渡。这种原生掩替过程是研究生态系统掩替理论的天然样本，能够清晰地展现生态系统从无到有、从简单到复杂的演化过程。温带雨林生态系统主要分布在阿拉斯加冰河湾的南部区域，受温带海洋性气候的影响，该区域气候湿润，降水丰富，温度适宜，形成了茂密的森林群落。主要树种包括云杉、铁杉、黄雪松等，其中黄雪松在森林生态系统中具有重要作用，能够维持森林的养分循环，为林下生物提供遮阴，同时也是多种鸟类、哺乳动物的栖息地。温带雨林的林下植被丰富，包括多种灌木、草本植物与苔藓，形成了复杂的垂直结构。这种垂直结构能够为不同的生物提供适宜的栖息环境。陆地生态系统中的动物群落也具有鲜明的区域特征，主要包括大型哺乳动物、小型哺乳动物、鸟类等。大型哺乳动物主要有驼鹿、狼、熊、山羊等，其中驼鹿是森林生态系统中的关键物种，其觅食行为会影响植物的密度与组成，进而影响其他生物的资源可获得性。驼鹿的主要捕食者是狼与熊，山羊主要栖息在高山区域，依赖凉爽的气温与高山植被生存。随着全球气候变暖，高山植被的营养价值下降，栖息地面积减少，山羊种群面临着潜在的威胁。小型哺乳动物主要有田鼠、松鼠、蝙蝠等，其中蝙蝠的分布与活动规律是当前的研究热点之一。科研人员通过声学监测等方法，研究蝙蝠的分布、栖息地利用、活动规律及越冬策略，为蝙蝠的保护提供科学依据。鸟类资源也十分丰富，约有200种鸟类在此栖息或迁徙经过，其中包括白头海雕、雅海鸭、鸬鹚等。雅海鸭的种群数量与分布是研究海洋生态系统健康状况的重要指标之一。科研人员通过监测雅海鸭的数量变化，分析海洋环境的变化趋势。阿拉斯加冰河湾的海洋生态系统是北半球最具生产力的海洋生态系统之一，其高生产力主要得益于独特的水文环境与物质输入。该区域的海水受到阿拉斯加湾暖流的影响，温度适宜，同时冰川融水带来了大量的营养盐，包括氮、磷、硅等。这些营养盐为浮游生物的生长
提供了充足的条件。此外，复杂的海岸线与海底地形结合强烈的潮汐能，形成了强劲的洋流，将海底的营养盐搅拌至表层，进一步促进了浮游生物的繁殖。每年春季至夏季，随着气温升高，光照充足，浮游生物的数量会急剧增加，形成浮游生物爆发现象。这些浮游生物包括硅藻、假藻、磷虾、桡足类等，是海洋食物链的基础。浮游生物被小型鱼类如飞鱼、毛鳞鱼、沙腔鱼捕食，小型鱼类又被鲑鱼、海狮、鸬鹚、雅海鸭等捕食。而座头鲸、虎鲸等大型海洋哺乳动物则以小型鱼类与浮游生物为食，形成了完整的海洋食物链。座头鲸每年会从夏威夷与下加利福尼亚迁徙至阿拉斯加冰河湾，在此觅食、繁殖。其种群数量与健康状况与海洋生态系统的生产力密切相关。海洋生态系统中的生物群落还包括底栖无脊椎动物与海藻。底栖无脊椎动物主要有海星、海胆、蠕虫、蛤蜊等，它们以浮游生物的碎屑与海藻为食，同时也是小型鱼类的食物来源。海藻与盐沼植被在春季开始生长，为鹿、鹅低潮时、蜗牛、高潮时等提供了食物。其腐烂后形成的碎屑为蠕虫、沙藻等底栖生物提供了营养。此外，阿拉斯加冰河湾的海洋生态系统还面临着一些威胁，其中海洋酸化与海洋热浪的影响最为显著。随着全球气候变暖，大气中的二氧化碳含量增加，海洋吸收大量的二氧化碳，导致海水 pH 值下降，海洋酸化加剧。这种变化对螃蟹、鲑鱼等依赖碳酸钙形成外壳或骨骼的物种造成了严重影响，而这些物种是陆地与海洋动物的重要食物来源。2014至2016年，阿拉斯加湾发生了一次严重的海洋热浪，导致表层海水温度比正常水平升高了2摄氏度以上。这次热浪导致浮游生物与小型鱼类的数量与质量发生显著变化，进而导致座头鲸的数量下降了 58%， 幼崽数量与存活率降低，许多座头鲸出现营养不良的现象。尽管近年来座头鲸的种群数量有所恢复，幼崽数量有所增加，但仍然面临着海洋环境变化的威胁。淡水生态系统是阿拉斯加冰河湾生态系统的重要组成部分，主要包括冰川融水形成的河流、湖泊、溪流等。这些淡水水体不仅为陆地与海洋生态系统提供了水资源，也为多种淡水生物提供了栖息地。该区域的河流主要以冰川融水补给为主，流量随季节变化明显。夏季冰川融水增加，河流流量增大；冬季冰川融水减少，河流流量减小，部分河流会出现结冰现象。河流中的主要生物包括鲑鱼、淡水鱼类、水生昆虫等，其中鲑鱼是淡水生态系统与海洋生态系统之间的关键纽带。鲑鱼在海洋中生长、成熟，然后回游至河流中产卵，产卵后死亡，其尸体分解后为河流中的生物提供了丰富的营养，同时也将海洋中的营养物质带入陆地生态系统，滋养了森林植被。科研人员通过声呐等技术监测巴特利特河等河流中鲑鱼的数量，研究鲑鱼的回游规律与种群变化，为鲑鱼的保护提供科学依据。此外，淡水生态系统中还存在汞积累的问题，科研人员通过监测淡水鱼类体内的汞含量，分析汞在生态系统中的迁移与富集规律，为环境保护提供参考。阿拉斯加冰河湾生态系统的功能主要体现在物质循环、能量流动与生态服务3个方面。在物质循环方面，冰川融水将陆地中的营养物质带入海洋，海洋中的营养物质通过生物群落的代谢作用，一部分被生物吸收利用，一部分返回水体，一部分通过鲑鱼回游等过程带回陆地，形成了陆地与海洋之间的物质循环。碳循环是该区域物质循环的重要组成部分。研究表明，阿拉斯加冰河湾的海湾水体与大气之间存在明显的二氧化碳交换，海湾水体从大气中吸收二氧化碳，吸收速率达到每天 0.6 克每平方米，是全球开阔海洋年平均吸收速率的8倍。
同时约 30% 的海湾有机碳来自陆地输入，这种碳交换过程对全球碳循环具有重要影响。在能量流动方面，太阳能通过浮游植物与陆地植物的光合作用转化为化学能，然后通过食物链传递给各级消费者，最终通过分解者的分解作用将能量释放到环境中，形成了完整的能量流动链条。在生态服务方面，阿拉斯加冰河湾的生态系统能够调节气候、涵养水源、保持水土、净化水质，同时为多种生物提供栖息地，维持生物多样性。此外，该区域的生态系统还具有科学研究价值、美学价值与文化价值，是人类了解极地生态系统与气候变化的重要窗口。阿拉斯加冰河湾对全球气候变化的响应。阿拉斯加冰河湾作为极地冰川区域的典型代表，其冰川、生态、海洋等各个方面均对全球气候变化呈现出高度的敏感性，是研究全球气候变化区域响应的重要天然实验室。全球气候变暖是当前全球环境变化的核心趋势，其对阿拉斯加冰河湾的影响是多方面、深层次的，主要体现在冰川退缩、海洋环境变化、生态系统演替加速及极端气候事件频发等方面。这些变化不仅改变了阿拉斯加冰河湾的自然特征，也对全球气候系统产生了反馈作用。冰川退缩是阿拉斯加冰河湾对全球气候变暖最直接、最显著的响应。自工业革命以来，全球气温持续升高，阿拉斯加地区的气温升高速率是全球平均水平的2倍以上。自1949年以来，阿拉斯加的平均气温已经升高了约3摄氏度。这种快速升温导致冰川融水速率显著增加，而降雪补给量的增加无法抵消融水的损失，导致冰川整体呈现出退缩趋势。如前所述，自20世纪50年代以来，阿拉斯加冰河湾的冰川冰量减少了 11%， 曾经填满整个海湾的巨大冰川已经退缩了65英里。如今，人们需要沿着海湾向上行驶65英里才能看到潮汐冰川。与1750年冰川最大推进时期相比，当前的冰川规模仅为当时的残余部分。值得注意的是，冰川的退缩速率存在明显的空间差异，受地形、降雪量等因素的影响。部分高山区域的冰川由于降雪量充足，能够维持物质平衡，保持稳定，而大部分山谷冰川与潮汐冰川的退缩速率不断加快。此外，冰川的退缩不仅表现为冰舌的后退，还表现为冰川厚度的变薄与冰川面积的缩小。根据卫星遥感监测数据，阿拉斯加冰河湾的冰川面积在过去50年间减少了约 15%， 冰川厚度的变薄速率达到每年数厘米至数十厘米。冰川退缩还引发了一系列连锁反应，如地壳均衡回弹、海平面上升、水文循环改变等。其中，冰川融水的增加是全球海平面上升的重要贡献因素之一。阿拉斯加冰河湾的冰川融水每年为全球海平面上升贡献约 0.1 毫米的高度。海洋环境变化是阿拉斯加冰河湾对全球气候变暖的另一个重要响应，主要体现在海水温度升高、海洋酸化加剧与海洋环流改变3个方面。海水温度升高是全球气候变暖的直接结果。阿拉斯加湾的海水温度在过去半个世纪中以每年 0.1 至 0.2 摄氏度的速率升高，而2014至2016年的海洋热浪事件导致表层海水温度比正常水平升高了2摄氏度以上。这种异常升温对海洋生态系统产生了严重影响。如前所述，海洋热浪导致浮游生物与小型鱼类的数量与质量下降，进而影响了以其为食的大型海洋哺乳动物与鸟类的生存。做头鲸的数量下降，幼崽存活率降低，就是海洋热浪带来的直接后果。海洋酸化是全球气候变暖引发的另一个重要环境问题。随着大气中二氧化碳含量的增加，海洋吸收的二氧化碳不断增多，导致海水的 pH 值下降。全球海洋的 pH 值自工业革命以来已经下降了约 0.1 个单位。而阿拉斯加冰河湾的海水由于冰川融水的稀释作用，碱度较低，缓冲能力较弱，
海洋酸化的影响更为显著。冰川融水的 pH 值较低，大量冰川融水注入海湾，会进一步降低海水的碱度，加剧海洋酸化。这种变化对螃蟹、鲑鱼等依赖碳酸钙形成外壳或骨骼的物种造成了严重威胁，同时也影响了浮游生物的生长与繁殖，进而破坏了海洋食物链的稳定性。此外，全球气候变暖还会改变阿拉斯加湾的海洋环流，暖流的强度与范围可能发生变化，进而影响区域的海水温度、盐度与营养盐分布，进一步影响海洋生态系统的结构与功能。全球气候变暖还加速了阿拉斯加冰河湾生态系统的演替过程，改变了生物群落的结构与分布。对于陆地生态系统而言，气候变暖导致冰川退缩速率加快，裸岩区域的暴露速度加快，生态演替的时间缩短。原本需要数百年才能形成的温带雨林，可能会在更短的时间内完成演替。同时，气候变暖导致区域气温升高，降水格局发生变化，部分高山草甸与滩柞生态系统的面积可能会减少，温带雨林的分布范围可能会向高山区域扩展。这种变化会影响陆地生物的栖息地分布，导致部分物种的分布范围发生迁移，种群数量发生变化。例如，山羊依赖凉爽的气温与高山植被生存，气候变暖导致高山植被的营养价值下降，栖息地面积减少，山羊种群面临着潜在的衰退风险。而一些喜温的植物与动物可能会向更高海拔的区域迁移，改变区域的生物群落结构。对于海洋生态系统而言，气候变暖导致海水温度升高，浮游生物的爆发时间与数量发生变化，进而影响了整个海洋食物链，部分海洋生物的繁殖时间、洄游路线可能会发生改变，以适应环境的变化。而一些对温度敏感的物种可能会面临生存威胁，导致海洋生物多样性下降。极端气候事件频发，也是阿拉斯加冰河湾对全球气候变暖的重要响应之一。全球气候变暖导致大气环流异常、极端高温、极端降水、强风暴等极端气候事件的发生频率与强度不断增加。在阿拉斯加冰河湾区域，极端高温事件导致冰川融水急剧增加，引发山洪、泥石流等地质灾害。极端降水事件导致区域降水量异常增多，增加了冰川的降雪补给，但同时也可能引发暴雨洪水，影响陆地生态系统。强风暴事件则会加剧海岸侵蚀，阿拉斯加的部分海岸区域侵蚀速率达到每年18米以上，导致海岸线后退，一些沿海栖息地被破坏，甚至迫使部分沿海社区迁移，造成巨大的经济损失与文化损失。此外，极端气候事件还会影响生物群落的生存，例如强风暴可能会摧毁海鸟的巢穴，导致海鸟种群数量下降。极端高温可能会导致淡水水体温度升高，影响鲑鱼的洄游与产卵，进而影响鲑鱼的种群数量。阿拉斯加冰河湾对全球气候变化的响应，不仅是区域环境变化的体现，也对全球气候系统产生了重要的反馈作用。冰川是地球表面的重要反射镜，能够反射大量的太阳辐射，减少地球表面的热量吸收。而冰川的退缩会导致冰川面积减少，反射率下降，更多的太阳辐射被地球表面吸收，进一步加剧全球气候变暖，形成冰川反照率正反馈效应。此外，冰川融水的增加会改变区域的水文循环，大量的淡水注入海洋，会影响海洋的盐度与环流，进而影响全球气候系统。冰川退缩引发的地壳均衡回弹，会改变区域的地形与重力场，对板块运动与地震活动产生一定的影响。而生态系统的变化会影响区域的碳循环，进而影响大气中二氧化碳的含量，对全球气候变暖产生反馈作用。因此，研究阿拉斯加冰河湾对全球气候变化的响应，不仅能够深入了解极地区域的环境变化规律，也能够为全球气候变化的预测与应对提供重要的科学依据。阿拉斯加冰河湾的研究现状与科学意义。阿拉斯加冰河湾作为全球冰川研究、生态研究与气候变化研究的核心区域，自18世纪末以来，
已经成为全球科研人员关注的焦点。经过数百年的研究，人类对阿拉斯加冰河湾的认知不断深化，研究方法不断创新，研究成果不断丰富，但同时也存在一些尚未解决的科学问题，具有重要的科学研究意义与保护价值。阿拉斯加冰河湾的研究还涉及多个交叉学科领域，如冰川生态学、环境地质学、气候学、海洋学等，形成了多学科融合的研究格局。例如，冰川生态学研究冰川与生态系统的相互作用，分析冰川退缩对生态系统的影响，探讨生态系统对冰川变化的响应。环境地质学研究冰川作用与地质灾害的关系，分析冰川融水引发的山洪、泥石流等地质灾害的形成机制与防治措施。气候学研究区域气候的变化规律，分析气候波动与冰川演化的相互作用，探讨全球气候变暖的区域反馈。此外，阿拉斯加冰河湾的研究还与当地的原住民文化相结合，研究原住民与自然环境的相互作用，保护原住民的文化遗产。胡纳林特人的文化记忆中记录了大量的冰川进退与地貌变化信息，为研究冰川演化历史提供了重要的人文参考。尽管当前对阿拉斯加冰河湾的研究已经取得了大量的成果，但仍然存在一些尚未解决的科学问题。一是冰川水下消融的精确监测与机制研究，目前对潮汐冰川水下消融的监测还存在一定的难度，对其消融机制的理解还不够深入，需要进一步研发先进的监测技术，深入分析水下消融与海水温度、盐度、洋流等因素的关系。二是生态系统对气候变化的长期响应研究，目前的研究多集中在短期的生态变化，对长期的生态演替趋势、生物群落的适应性变化等方面的研究还不够充分，需要建立长期的监测体系，开展长期的跟踪研究。三是冰川与板块运动的相互作用研究，虽然已经明确板块运动与冰川作用共同塑造了区域的地质地貌，但对两者之间的具体作用机制、相互影响的量化关系等方面的研究还不够深入。四是海洋酸化对海洋生态系统的长期影响研究，目前对海洋酸化的短期影响已经有了一定的了解，但对其长期影响，尤其是对海洋食物链、生物多样性的长期影响，还需要进一步研究。五是冰川融水对全球海平面上升的贡献研究，需要更精确的冰川融水监测数据，分析冰川融水对全球海平面上升的具体贡献，预测未来的海平面上升趋势。阿拉斯加冰河湾的研究具有重要的科学意义，主要体现在以下几个方面。一是为冰川演化研究提供了重要的样本。阿拉斯加冰河湾的冰川演化历史跨越数百万年，涵盖了多次冰期与间冰期的交替，其冰川类型丰富，动态变化明显，为研究冰川的形成、演化、退缩机制提供了天然的实验室，对完善冰川学理论具有重要意义。二是为全球气候变化研究提供了重要的参考。阿拉斯加冰河湾对全球气候变暖具有高度的敏感性，其冰川退缩、海洋环境变化、生态系统演替等方面的变化，能够直观地反映全球气候变暖的趋势，为全球气候变化的预测与应对提供了重要的科学依据。三是为生态演替研究提供了独特的样本，冰川退缩后形成的裸岩区域，呈现出完整的原生演替序列，能够清晰地展现生态系统从无到有、从简单到复杂的演化过程，对完善生态系统演替理论具有重要意义。四是为板块运动与地质演化研究提供了重要的参考。阿拉斯加冰河湾地处板块碰撞边界，板块运动频繁，地壳均衡回弹现象明显，为研究板块运动、地壳演化、地质灾害等方面提供了重要的样本，对完善地质学理论具有重要意义。五是为生物多样性保护研究提供了重要的参考。阿拉斯加冰河湾拥有丰富的生物资源，多种珍稀濒危物种在此栖息，其生态系统的独特性与脆弱性，为生物多样性保护研究提供了重要的样本，对推动全球生物多样性保护具有重要意义。结论与展望。
阿拉斯加冰河湾作为北半球极地冰川系统的典型代表，其地质演化、冰川发育、生态系统及气候响应均具有独特性与代表性，是研究冰川学、地质学、生态学、气候学等多学科的天然实验室。本文通过对阿拉斯加冰河湾的系统介绍与专业分析，得出以下结论：阿拉斯加冰河湾的形成与板块碰撞引发的地形隆起、长期气候波动及冰川动力作用密切相关，其地质演化历程跨越数千万年，经历了板块碰撞与地形隆起、冰川发育与侵蚀、现代地貌成型3个主要阶段。地壳均衡回弹是现代地质演化的重要特征。阿拉斯加冰河湾拥有丰富的冰川类型，潮汐冰川是其最具代表性的冰川类型。冰川整体呈现出退缩趋势，但部分受高降雪补给的冰川保持稳定。冰川的运动、物质平衡与气候因素密切相关。阿拉斯加冰河湾的生态系统是复合型生态系统，陆地、海洋与淡水生态系统相互联系、相互作用，形成了完整的生态链条。生态演替呈现出清晰的时间序列，生物多样性丰富，具有极高的生态保护价值。阿拉斯加冰河湾对全球气候变暖呈现出高度的敏感性，冰川退缩、海洋酸化、生态演替加速、极端气候事件频发是其主要的响应特征，同时也对全球气候系统产生了重要的反馈作用。经过数百年的研究，人类对阿拉斯加冰河湾的认知不断深化，研究成果不断丰富，但仍然存在一些尚未解决的科学问题，具有重要的科学研究意义。展望未来，随着全球气候变暖的持续加剧，阿拉斯加冰河湾的环境变化将更加显著，冰川退缩的速率可能会进一步加快，海洋酸化的影响可能会进一步加剧，生态系统的结构与功能可能会发生更大的变化，这也对阿拉斯加冰河湾的研究与保护提出了更高的要求。未来的研究应重点关注以下几个方面：一是加强冰川水下消融的监测与研究，研发先进的监测技术，深入分析水下消融的机制，量化水下消融对冰川物质平衡的影响，完善冰川退缩的预测模型。二是建立长期的生态监测体系，开展生态系统对气候变化的长期跟踪研究，分析生物群落的适应性变化，探讨生态系统的保护与恢复措施。三是加强板块运动与冰川作用相互作用的研究，深入分析两者之间的作用机制，量化相互影响的关系，为地质灾害的预测与防治提供科学依据。四是加强海洋酸化的长期监测与研究，分析海洋酸化对海洋生态系统的长期影响，探讨应对海洋酸化的措施，保护海洋生物多样性。五是加强多学科融合研究，推动冰川学、地质学、生态学、气候学、海洋学等多学科的交叉融合，提升研究的深度与广度，为全球气候变化的预测与应对、生物多样性的保护提供更全面的科学支撑。同时，阿拉斯加冰河湾的保护也面临着诸多挑战，全球气候变暖的持续加剧、人类活动的干扰等因素，都对其生态环境与冰川资源造成了威胁。未来应加强阿拉斯加冰河湾的保护工作，完善保护体系，加强对冰川、生态、海洋等资源的保护，限制人类活动的干扰，推动可持续发展。同时，加强国际合作，整合全球的科研资源，共同开展阿拉斯加冰河湾的研究与保护工作，为保护全球极地生态环境、应对全球气候变化贡献力量。阿拉斯加冰河湾不仅是地球自然遗产的重要组成部分，也是人类了解极地环境与气候变化的重要窗口。深入开展其研究与保护工作，具有重要的现实意义与长远意义。